一代粤语片小生张英才在6月14日离世，享年88岁。有网民在网上出铺悼念，指88岁的张英才在老人院孤独离世，没有亲人陪伴，才哥一路好走，永远怀念。作家沈西成亦都在网上发文表示，张英才也走了。随后，才叔前妻车以芬的女儿车婉婉证实才叔离世消息，表示才叔叔安详离世，一切事情他的家人会安排，多谢大家关心。才叔1964年和车以芬结婚，又指两人有两个儿子。离婚后，车以芬移居美国，诞下车婉婉。由于婉婉的生父身份一直成谜，所以一直有传言指才叔就是婉婉的生父。加上才叔在访问暗示过他和婉婉的关系，令到婉婉被追访。对于这个传闻更加绝不回应。